而对于观众来说，战斗越激烈，他们便是越兴奋。与此同时，在酒馆之中，薰儿坐在天葬王的一旁，那场子中央有着悠扬的小曲儿缓缓传出，听着舒坦人心。天葬王听着小曲儿，嘴里一边哼哼着，一边抬起了酒杯，而刚刚去拿酒杯，却发现手下的酒杯忽然不见了。在天葬王的身旁忽然出现了一名女子，而看见女子，天葬王也是微微一怔。女子一头如丝缎般的黑发挽成云髻，如淡烟般的秀眉，一双秋水般明眸细长明媚，娇俏的摇鼻，粉腮微晕，娇艳欲滴的唇，洁白如雪的脸蛋甚是美艳，娇嫩的肌肤嫩泽如柔蜜，身姿绝美，美轮美奂。哟，这不是朱良心吗？好久不见呐。天葬王见到这绝美的女子，便是一口戏谑的语气说道，你再叫我试试，老娘今天随时可以让你绝种。女子说着一边倒着酒，声音有些粗狂，语气面目有些不太符合，仿佛一个绝美的容颜却说出了一种翠花的感觉。别别，朱新良姓主，我错了还不成吗？来，我敬你一杯，赔个不是。天葬王嬉皮笑脸地说道，而眼前这个绝美女子不是别人，正是这鸿蒙星的星主朱新良。不过天葬王倒是觉得朱良心似乎听起来好像还更顺口一些，但每次天葬王叫这个名字都是要将其惹怒一番。朱新良冷哼一声，并不理睬天葬王，端起酒杯自饮而下。天葬王见状轻轻笑了笑，倒是没有介意，新拿出一个酒杯倒上酒，也是一饮而尽。进来可好？天葬王声音低沉了一些问道。朱新良冷笑了两声，一种不好气的口吻道，托您的福，日子还算不错。朱新良的话语在旁人听来似乎是很平常不过的回答，但在天葬王的耳中却别有深意。新良，冥界已经开始了。天葬王半晌之后才是低声道，话语一落，朱新良的美眸微微眯起，神色顿时有些担忧起来。这么快？朱新良有些惊讶。天葬王缓缓地点点头，朱新良继续道，你找到对策没有？有一个，我找到了他的转世，只不过他不过才几百岁，若是力量要全部觉醒，恐怕还需要万年，冥界已经等不了了。天葬王脸上也是露出了重重担忧之色，莫非你弟子便是他的转世？朱新良抬起了琴手，美颜之上皆是一片金色。但他的成长速度比我想象中要快，也许还能赶上。不过我还发现了一个更有趣的，你想不想听？天葬王说着已经为朱新良倒上美酒，一副神秘兮兮地说道，别卖关子了，要说就赶紧说。朱新良细眉微微皱了皱，一双秋水眸子泛起了一丝不耐之色。
你啊你啊，还是那么没性子，真是不知你是怎么当上这鸿蒙星的星主的。天葬王说着，一边不慌不忙地抿了一口酒，脸上露出一抹神秘的笑容。朱新良顿时没了耐心，又准备骂人了。别急，你应该也有所耳闻，据说那塔出现了，斗神联盟此刻已经在疯狂寻找那塔的消息。天葬王缓缓地说道。朱新良闻言一副无趣的表情。这种消息早已传开了好吧，算什么秘密啊？朱新良不好气地说道。哦，这么说来你知道那塔在何处？天葬王再度道。朱新良没好气地看了天葬王一眼。废话，我怎么可能知道？那塔是何方神物，你莫是不知。即使我等能够触及。我就知道这塔在何处。天葬王再度抿了一口小酒，脸上一副得意洋洋的表情，看起来是真欠揍。话语一出，朱新良便是心神一怔，顿时一招手，便是一道无形的屏障将其包裹在了其中，神色紧张地看着天葬王。你这个牲口，关于那塔之事切勿提及，否则我们二人都会招来祸患。朱新良大骂天葬王。天葬王倒是不以为然地摇了摇头。我此番前来便是为此而来，只不过我真的万万未曾想到，竟然那种神物会出现在此子手中。不过也并非没有理由，他的转世之后的爹爹又怎会平凡呢？天葬王再度说道。说完之后，朱新良便是猛地想到了什么，青衣袖袍一挥，一道光幕便是浮现。而在光幕之中的画面，正是第一洞府内盘坐在其中的无畏战队。光幕中，萧炎和萧月离正坐在其中，二人脸上都是洋溢着幸福的笑容。一旁的薰儿自然也是看见了这一幕，眼眶顿时有些湿润。看着父女二人如此融洽，他也是终于放心了下来。牲口，你的意思，那塔在此人身上？朱新良惊讶的口吻说道。在朱新良好奇心的等待下，天葬王轻轻地点了点头。恐怕冥界还得请他帮忙啊。这不可思议啊。不过如此也好，黑暗的尽头终是有光的。朱新良一时间都是有些花容失色。天葬王顿时哈哈大笑，似乎他更为开心，因为他找到了一根能救命的稻草。朱新良顿时也是心情大好，与天葬王碰杯饮酒。话说回来，你那徒弟第二场幻境还是不要参与的好，简直太欺负人了。朱新良说着白了天葬王一眼。啊，有吗？毕竟是他的转世嘛，若是不强总归是说不过去，而且欺负一下斗神联盟不好吗？天葬王倒是不以为然，微微一笑说道。不是不好，若是你说的是真的，塔在那人身上，再加上你徒弟的身份不一般，太过招摇可不是什么好事。
若是被他们发现了，恐怕比起斗神联盟也更加难以对付。朱新良面色倒是严肃起来。天赞王听到朱新良说到他们两个字时，原本那一脸轻松之色也是能够看得出来，天藏王的脸色也是有了一些变化。能够让天藏王心境有所颤动的，可绝非不是寻常人物。的确不错，既然这样，你便把那妮子传送出来吧。想来没有萧月离，那小子应该也能应付得下来吧。天藏王也是同意的点了点头。萧月离进入第一场幻境后，便是连接斩杀了斗神联盟五星斗仙的叶江和梁峰，这种战斗力足以是能够引起不少目光的重视了。还是朱新良考虑的周全一些。天藏王笑了笑，是你太娇惯他了，毕竟他曾经是你的这酒怎么有些上头呢？朱新良说着，天藏王便是开始装醉。见到天藏王那般模样，朱新良也是摇了摇头，轻轻一笑。朱新良不说话之时，只是莞尔一笑，都是那般倾国倾城。只不过薰儿在一旁掩嘴轻笑时，一时间两张绝美的容颜仿佛是令得四周的空气都是凝固了一般。那酒馆中不少炙热的目光都是投来，随后皆是羡慕地打量了一番天藏王，一时间都是感觉简直是暴殄天物啊。通天柱顿时开始剧烈的震动，只见整根巨大的通天柱竟是拔地而起。向着天际暴裂而去。而那天空便是顿时出现了一条长长的裂缝。通天柱划破天际，直接没入了那裂缝之中，消失在了这片幻境之中。通天柱极快的飞行，在那洞府之内几乎是感受不到任何感觉，只是从洞府向外看去时，四周已是变作了一片黑暗。这样的黑暗持续了很长的一段时间，在这段黑暗中，萧炎已经与萧月离交谈了良久，此刻已是跳入九色古灵泉之中，与无畏战队众人都是进入了修炼。九色古灵泉之中元气凝聚成丝丝光泽，看上去并非很显眼，但若仔细去感受，便是能够发现其中蕴含的元气能量极为惊人。浓郁的元气能量盘旋在了众人的身旁四周，在那元气能量之中，萧炎静静地盘坐着。随着元气能量的涌入，萧炎的皮肤上顿时弥漫着淡淡的光泽，肉眼便是能够看见那些元气能量不断地顺着萧炎的皮肤涌入其身体之中。萧炎体内那第四颗星辰此刻已是渐渐成型，光泽越来越明亮。那随着先知元气不断地涌入，萧炎的气息也是不断地攀升，四星斗仙的仙劫却一直未曾出现。萧炎体内一声闷响，旋即从其身体中便是迸发出了四星斗仙的气息，竟是没有仙劫，便是直接进入到了四星斗仙。出现这种情况，没有仙劫的出现直接晋级，只有一种可能，就是这通天柱的关系，因为极快地移动着，直接是让四星仙劫都无法落下。这通天柱相当于是直接替萧炎挡去了仙劫。不过
萧炎心中却是不开心，因为萧炎还等着靠仙劫的雷霆之力来提升自己的肉体力量呢。但这种提升却并未停滞，九色古灵泉之中所拥有的元气足够无畏战队十几人共同吸收。就算是萧炎突破到了四星斗仙，这九色古灵泉仍旧没有枯竭的势头，可见其中的元气浓郁到何种恐怖的地步。除了萧炎之外，龙翼也是直接攀升到了二星斗仙巅峰。龙翼有这般快的修炼速度，完全要取决于他煮九阴那恐怖的血脉之力。龙世天也是达到了二星斗仙初期，随着实力的增长，提升速度也是减缓了下来。丁月突破到了二星斗仙巅峰，笑战、紫影、青木耳、南耳鸣、风暴皆是突破到了一星斗仙后期。得到了九色古灵泉，皆是让整支战队的实力再度得到了快速的提升。虽然比起一些中等界空和上等界空的战队仍旧存在着差距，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在幻境中得到的造化令众人实力提升也是极为迅速。如今无畏战队放在下等界空的任何一支队伍都是丝毫不逊色，而随着萧炎的突破以及众人的提升，整体实力若单看实力境界已经可以和血神战队叫板了。黑暗不知持续了多久，洞府外终于是传来了一道亮光，射入洞府的是一种泛黄且暗淡的光芒。通天柱从一条空间裂缝呼啸而出，然后直挺挺地伫立在了地面之上，顿时掀起了一片尘土。旋即天空之上宣告般的声音缓缓响起，第二幻境传承之地开启。无数身影伫立在洞府门口，眺望着这一块放眼不见尽头的洪荒之地。这里的树木高大笔直，大多树木没有树叶，在暗淡的黄色光芒之中显得有些孤寂和苍凉。随着抵达便是无数身形暴掠而出，直接冲出了洞府。不过冲出洞府的一瞬间，那些身影便是直接凭空消失不见了。而在这片荒凉平原之上，无数的地方空间突然扭曲起来，一支支队伍分别被传送到了这片传承之地不同的地方。第二场幻境顾名传承之地，这片洪荒环境之中隐匿着一些强大的传承，但是每一个传承仅仅只要十几支队伍同时争夺，能够获得最终传承的队伍都是非常困难的。虽然面对的敌人不如第一场幻境那般人数众多，但进入第二场幻境的队伍只有极少部分是来自下等界空，而大部分的队伍都是来自中等界空和上等界空。经过了第一轮幻境的厮杀，能够走到第二场幻境的其实力都不是泛泛之辈，任何一支队伍都拥有着一定的战斗力。不过作为万界争霸赛的第二轮，这传承之地的作用便是显而易见。因为传承的强大之处便是能够在极短的时间内获得强大的造化，从而使得自己的实力得到快速提升。强大的传承可以使得弱队在极短的时间内迅速变强，从而实现弯道超车。所以往往黑马都是出现在第二场传承之地的幻境当中。既然名曰传承之地，那么传承并不单一，而是在这一片洪荒的平原上存在着无数的传承。有的传承足以令得所有人都是无比眼红，
对于大多数的战队来说，第二场幻境便是他们最终的目的。至于这万界争霸赛的最终之战，只有那少部分的战队才敢去想。毕竟走到这一步已经不容易了，至于夺魁都会量力而行。传承之地这片空间极为辽阔，其辽阔程度几乎相当于一个斗地大陆一般。而至于传承，则是分布在传承之地的各个地方，要想找到其中一个传承都是绝非容易的。亲爱的听众朋友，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